很开心，所以不辛苦。那糖为什么要分开几层？糖的话，因为它是颗粒状的，所以也能够帮助打蛋器把蛋白里边打入空气。而且你一次加进去，它不一定能马上融化，你要分多次加进去，让糖一次一次融化进去。还有，你看它这样一挑起来，马上滴下去就还是湿性，然后再加点柠檬汁。哇，一小块，让它在室温下融化，这样的话就快了。然后它基本上能立在那里。最后冲刺，最后的冲刺。好了，这样子就 OK， 看非常好，这种效果。1/3进去先，然后要用上下翻拌的方法，不然容易消耗。然后再震一震，抖一抖，把小气泡抖出来。然后 menu 就煮饭 ，rice 这一档就可以，然后 start。Too fluffy。哦，它没熟，真的好啊！好吃吗？哦，这蛋黄散了，散了不可以吗？散了它有危险啊！千万不啊，漏下去了。好的 OK， 小心翼翼的开蛋啊，蛋壳！哦天哪，怎么了？又来了，为什么？这是真的鸡蛋的问题吗？我觉得是这个分蛋器的问题。跟着速度打到猴年马月，你能回来？怎么？你跟我说嘛，你那个要求怎么样？大幅度。我怕看你有听到我就是蹭底很多的声音吗？大多数的时间我是在咬蛋，而且你看你的幅度是，我的幅度是，是要把它弄起来是吧？对，打发蛋白原因是为了让空气进入蛋白，然后让它有那种打发奶油的质感。其实它是这种蛋糕蓬松的重要因素。把它撒掉了。为什么你的会在那么？蹭底？这个是一个错误的方法，大家可以学习一下，借鉴，而不是学习，就是引以为戒。感觉我好卖力啊，就好像 A level 最后的冲刺一样，我知道快要到终点了，目标就在不远的前方，然后你就会不停冲刺，直到终点线。还有一点点，加油！啊，都打不开了，让我来擦拭一下。它是吸住了吗？ Maybe. Oh no.
no, it's a mess. Oh no. 어떡해 야.